大家好，我是瓜皮儿。本期带来《哈利波特与密室》。哈利回到姨丈家后，开始回忆父母的照片，只不过这次他不必睡在杂物室了。姨丈一家如往常一样排挤哈利，今晚他们要谈一笔大生意，只好让哈利藏在屋里。回到屋后，哈利发现了一只家养的小精灵多比。多比作为一只仆人精灵，常年受到凌辱虐待，哈利对他的尊重让他感到不适应。每当多比做错事或者说错话，都会自残来反省自己。多比偷跑出来的目的就是阻止哈利回学院上学。他告诉哈利，有人在霍格沃兹密谋一场大阴谋。为了保护哈利，多比用尽办法想要阻止他，甚至破坏了姨丈的生意，导致哈利被禁封在了屋中。距离返校的日子越来越近了，罗恩带着哥哥们开着飞车赶来，救走了哈利。回到了自己的家，罗恩的家境简陋却异常温馨，一家人对哈利热情至极，尤其是暗恋他的妹妹金妮。罗恩的父亲在魔法部工作，拿着微薄的薪水守护着魔法界的治安。罗恩家的新鹰蠢到家了，派件途中没有一次顺利。年长一级的他们要去对角巷买新的书籍，一家人利用飞鹿粉传送过去。哈利初次使用时失误，来到了另一条街，躲藏起来之后，他看到了马尔福父子。马尔福父亲卢修斯是一个严格又阴险的人，他为了躲避魔法部的调查来这里销赃。走错路的哈利被海格救了回来，每当哈利的眼睛破损，赫敏都会帮他恢复如初。魔法界有一位网红作家洛哈特，书中的他恨不得能对抗世界，可实际让人不忍直视。哈利见到了马尔福父子，卢修斯的话语之中充满着对伏地魔的敬畏，他打心里瞧不起不懂魔法的麻瓜，嘲讽了罗恩一家后调换了金妮的日记本。乘坐火车时，哈利和罗恩被一股力量阻挡在了外面，罗恩偷了家里的车，直直追向了火车。意识到举动过于张扬后，他们开启了隐形模式。追逐过程中，哈利险些壮烈牺牲，可无证驾驶有多么危险，俩孩子一路跌跌撞撞开到了霍格沃兹。罗恩的法杖意外折断，还好脖子没断，两个人平安到了学校。费尔奇抓住了两人，一路上的行为差点让魔法世界暴露于世。斯内普被他们气得不再优雅。课堂上，学生们在赫敏的科普下认识了曼德拉草，这种植物成熟后可以治愈被石化的人，相反，它的尖叫声可以夺人性命，幼苗都能使人陷入昏厥。哈利收获了一个低年级小迷弟科林，科林走到哪儿都拿着相机一直拍。罗恩家的新鹰再次派件，妈妈发出来一封吼叫信，得知了孩子无证驾驶的事儿，把罗恩骂得狗血喷头。奇洛教授被击败后，网红作家洛哈特接替了他的课程，一无是处的他打算教导学生们抓精灵的技巧，直接导致课堂一片混乱，最后还是靠赫敏摆平这件事儿。今年的魁地奇比赛即将展开，格兰芬多在训练场上碰到了老对手斯莱特林，他们的队伍受到了马尔福老爹的资助，人手一辆光轮2001，臭屁的马尔福嘴不饶人，侮辱赫敏是个麻瓜生出来的泥巴种。罗恩想要教训下马尔福，无奈法杖被折断了，自己遭了殃。海格得知来龙去脉后，安抚了受伤的赫敏。到了晚上，倒霉的哈利帮助洛哈特回了4个小时的粉丝私信。忽然有一个声音出现在哈利脑海中，哈利顺着声音的方向找去，先是发现一堆小蜘蛛诡异的爬行，又看到地面上的水迹以及墙壁上的血渍，连费尔奇的猫都被石化了。闻声赶来的人都认为是哈利干的。邓布利多带着一众老师替哈利解了围。斯内普诡异又优雅地审问了缘由，哈利却刻意隐瞒了声音和蜘蛛的事情。等曼德拉草成熟后，石化的猫咪就可以获救，这件事儿也算是被邓布利多平息了下去。第二天课堂上，赫敏请求麦格教授说出密室的事情。建校前的4位创始人，如今的学院就是以他们命名的。可斯莱特林认为混血魔法不配来此上学，被3人否决后，他打造了自己的密室。如今密室藏在学院的某个角落，唯有斯莱特林真正的继承人才能找到并打开。一旦释放了里面的东西，霍格沃兹将会迎来大灾难。直到今天都没有人找到密室，3个孩子怀疑缺德的马尔福就是继承人，打算利用1个月的时间熬制变身药，去找他审问个究竟。很快魁地奇比赛正式开始，使用更快更强的光轮2001，斯莱特林整场碾压了格兰芬多。游走的球忽然失控，一路追着哈利撞，大大增加了抓捕飞贼的难度。虽然哈利被游走球打断了手臂，但他还是成功拿到了飞贼，赢得了比赛。在洛哈特的反向帮助下，哈利顺利住进了医院。晚上，他再次听到了奇怪的声音，多比突然出现在他的面前。赛场上的事故也是多比策划的，他希望哈利离开学院，不然很快就会遇到危险。多比每当聊起自己时，玻璃心就会稀碎。他告诉哈利，只有主人赠予他衣服，他才能摆脱奴隶的身份。还没多问，多比就藏了起来。今晚科林也遭到了攻击，被石化，相机也没有留下任何线索。邓布利多决定疏散学生，他知道密室已经被打开了，接连2人被石化，他们必须抓紧熬制变身药。在学校里逝去人的灵魂依旧可以生活，淘金娘就是其中一个冤死鬼。洛哈特的课堂上，
哈利结识了其他学院的男孩，男孩的父母也是麻瓜。罗哈特请来了斯内普协助他教学，瞬间就被打得丢尽颜面。他们选出哈利和马尔福上来尝试，马尔福变出一只毒蛇来攻击哈利，哈利开始和毒蛇交流，让他不要伤及同学。赫敏和罗恩立马告诉了哈利，能够跟蛇说话的人只有黑法师，而且一定跟斯莱特林有着极大的关系。但是外人根本听不懂蛇语。现在全校的人都认为哈利就是那个继承人，他打算利用蛇杀掉麻瓜男孩。哈利独自散步时再次听到那个声音，一路追过去后，他发现麻瓜男孩已经被石化了。好巧不巧的哈利被费尔奇抓了个正着，这次同样出现了诡异的蜘蛛。哈利被叫到了校长室，邓布利多养了一只凤凰福克斯，凤凰的眼泪可以治愈一切伤口，生命的最后福克斯会自燃，然后涅槃重生。邓布利多坚信哈利没有做出袭击别人的事情，尽管如此，哈利还是隐瞒了自己听到的声音。1个月很快过去了，哈利和罗恩变身成了斯莱特林的学生，但马尔福并不知道继承人是谁，只说出了自己的父亲憎恶邓布利多。他的父亲曾说过，50年前有人打开了密室，然后就一位麻瓜出身的学生丢了性命，这次会重蹈覆辙。药效过后，2个人遇到了淘金娘，坏学生们每天都会拿东西砸淘金娘，尽管他们砸不到她，却还要霸凌她。今天有人拿日记本砸了她，他们发现日记本的主人叫汤姆，50年前汤姆获得过特殊贡献奖，这让他们联想到了50年前的密室案件，也许汤姆知道其中的线索。研究了一夜，哈利发现这本日记可以用来交流。汤姆通过日记本把哈利带到了50年前，事发当天死掉了一个女生，邓布利多还不是校长，死学生的事情让霍格沃兹面临关校。无家可归的汤姆决定调查个水落石出，他找到了当年的海格。汤姆认为是海格的蜘蛛宠物杀死了学生，便把他放了出去，让所有人都认为海格是罪魁祸首。看到过去的事情后，他们也对海格起了疑心。当天就有人偷走了日记本，就连赫敏都被石化了。事态严重，学院停止了学生的一切活动，如果抓不到凶手，霍格沃兹就要关门大吉了。2个人穿着隐身斗篷来找海格，海格已经表现出了不对劲儿。忽然有外人造访，2个人只好继续隐身。魔法部的人打算将海格监禁在阿兹卡班。卢修斯挑拨其他董事，罢免了邓布利多的校长职位。邓布利多一旦离开，会死更多的麻瓜学生。他和海格给了哈利暗示之后，被带离了学校。顺着暗示，他们找到了当年逃跑的蜘蛛，现在他已经变成了怪兽。他之后再也没有回到学校，那些丢了性命的学生和他毫无关联。海格也只是替罪羊，幕后黑手是那个男人。蜘蛛群打算杀人灭口，飞车突然赶来救走了他们。逃脱后，他们在看望赫敏。哈利发现赫敏手中留有一份线索，让他们石化的东西是一只百年蛇怪。哈利开始推理线索，3个受害者全部都是因为间接与蛇产生了对视，从而被石化。赫敏猜测出蛇躲在管道之下，而50年前死去的女孩就是淘金娘。正推理的尽兴，金妮也遇难了。学院派出洛哈特解决麻烦，一下子让这个骗子原形毕露。他走到今天，靠的全是失忆咒语。哈利逼迫他找到了淘金娘，淘金娘说自己死在了水槽边上。哈利也猜测到水槽就是密室入口，利用蛇语，他进入了密室，地下有一条巨蟒的蛇皮。洛哈特想趁机邀功，让自己再红一把。施法时意外反弹，导致自己的记忆被抹除了。地下坍塌后，哈利独自找到了金妮，同时在地下的还有汤姆。他依靠日记本的记忆在此活了很久。从卢修斯调包日记后，金妮就被他们当作工具来开启密室。关于海格的回忆也是他伪造的。汤姆认为邓布利多就是个废物，因为他就是那个男人，斯莱特林的纯种继承人。在这种时刻，哈利依然坚信邓布利多，这份信念呼唤了重生的福克斯。巨蛇开始追杀哈利，福克斯便啄瞎了他的双眼。最危急的时刻，格兰芬多宝剑出现在了哈利面前，利用宝剑，哈利击败了巨蛇，自己被毒牙咬伤，命不久矣。此时的哈利意识到日记本才是汤姆的本体，使用手中的毒牙刺穿了日记本，汤姆也瞬间灰飞烟灭。金妮获救后，哈利也将要停止心跳。福克斯再次赶来，流下了几滴泪水，治愈了濒死的哈利。他会蛇语是因为当年伏地魔袭击他的时候，无意间把自己的法力传给了哈利，所以哈利与伏地魔总会有着某种联系。但是这并不代表他属于斯莱特林人。格兰芬多宝剑只会出现在属于自己的继承人手中，哈利做到了这一点。卢修斯突然带着仆人多比闯了进来，大家心知肚明他就是黑手之一，但是没有证据，也只能作罢。吃了瘪的卢修斯带着多比离开，哈利拿着卢修斯的日记本送给了多比一个袜子。获得自由的多比立刻保护哈利不受伤害，多比也不再是奴仆。成熟后的曼德拉草救了所有学生，赫敏也回到了哈利面前，海格也被无罪释放。霍格沃兹恢复了往日的戏份，在全校的欢呼声下，本期到此结束。欢迎关注订阅瓜皮的栏目，下一期《哈利波特与阿兹卡班的囚徒》，不见不散。